大家好，我是凯文。大家好，我是银行食品的思雨。上海呢已经封城三个月了，然后现在终于解封了，我们想去街头采访一下路人。我们想知道上海经历过此次疫情之后，会不会有很多人想要离开上海？就是想问一下，你们有没有经历过，就是刚刚过去的这两个月的封城，有没有经历？经历了，你也经历了。就是有没有对上海这个城市产生一些要离开的想法，或者是在封控期间有吧，就觉得好像可能回到父母身边会安全感足一些。有没有想过要那个润出去？心里可能想润，但可能现实不一定会润。可以方便问一下你是哪里人吗？我是福建人。你有没有经历过上海这两个月的封城？有。在这个封闭期间的感受是怎么样的？其实蛮烦的，因为我经常就是周末都要出来逛逛喝咖啡什么的，然后这两个月时间都有太长了，就是一直在家里，然后只能自己做饭什么的，什么都点不到。对，有产生过润的想法？其实有一点点，但是我觉得还是要给我们这个城市一个我觉得它还是需要一些进步的一些机会啊，一些弥补的机会吧，我觉得。对，所以现在这种心情就是基本上没有了，还是说就是蛮复杂的。对，但是其实在关的时候你肯定有一些小情绪在里面。对，所以这个期间你的感受是怎么样的？中间有一段时间就挺累的吧，就是每天无止境的核酸嘛，然后每天都给你一个希望，但是好像第二天好像这个希望又很远。所以你当时有没有过想要离开上海这个想法？没有，主要我觉得我心态也还不错吧，就是觉得虽然是有风，但是因为我们单位也还是正常发工资嘛，就是好像虽然是待在家，但是整个系统的运作还是正常的，就没有说什么哎又不给发工资，或者是整个就停滞下来。就是一开始可能就是还是蛮恐慌不安的嘛，主要是因为有不确定性，所以有不安全感。然后第二个月开始进入到自动屏蔽一些负面的消息，尽量让自己活得轻松一点。但是我觉得现在解封一个月了，好像有一种一切都回归自然的感觉。负面的消息我们都是基本上就不看的，然后也是相信这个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对，所以疫情再严重的总是会过去的。身边有朋友本身可能是有这个资源或者有这个可能性去移居海外的，然后至少在这之前跟他们交流会发现他们会决定要把自己的孩子或者家人送去海外，这种情况还是有的。那想问一下你们三个有没有亲身经历就是上海两个月的这个封城？体验了，经历了，今天体验到了，亲身经历。那当时的这个身心感受怎么样？太坐牢了，每天在家里就只能吃泡面了。我觉得酒店的伙食很好，两个月的面吃不下去了。所以当时有没有说想要产生那种哇，我想要离开这里是要润的那种想法？有啊，但是不给走呀，当时不是封控了吗？对吧，封控了是走不掉的呀，就一直在这边了嘛。我感觉多少多少还是会有一点的这种啊，有一说一，确实有，肯定有的。是当时的感受怎么样？解封之后也就还好吧，封城到那个时候两个月在家里嘛，就你也没什么事情干，是吧？但是关键你那个也焦虑啊，对吧？你生活有压力，精神有压力。会不会对上海的热爱减少了？这个倒没有，就是你生活在这个城市，你就相信这座城市。我感觉刚开始挺憋闷的，然后到后面就慢慢就平衡工作跟生活吧，就。那在封闭期间有没有产生过就是想要回家，或者是解封之后第一时间就要回家？到现在还在有想，但是现在还是回去需要7+7隔离，所以一直没有回去。你们两位都亲身经历了这两个月的封城吗？是的，是的，是的。感受怎么样？就是跟大家感受一样，就很差劲。不是很好，就天天在家里。请问你有没有就是当时的一些心情导致想要离开上海这个地方？就是当然了，就是我在这之前我很爱上海，但是这之后我就觉得我挺讨厌的。那现在的心情有没有好一点？就是跟当时的心境有变化吗？就解封之后？解封之后的这个心境就是我真的很想逃离。对，那你有没有想要一个逃离的方向？我想去西班牙，是因为我姐姐在西班牙留学，然后我每天看，就是我在封控期间每天看她在那里的生活非常快乐，然后我也很想去。那现在这是一个切实的打算吗？还是一个你的想法？太难了，就是出不去。
毕竟这三个月都熬过来了，然后如果说再去换一个其他地方，那有可能就是也是要经历的。那我三个月已经经历了，那这一难已经过去了，那说不定就是更好了呢。你有没有亲身经历上海这两个月的这个封闭？对，因为正好我那栋楼里面有很多阳性，因为是老的那种小区，然后有很多老人，所以两个月基本上都不能下楼，就只能关在家里面。当时的心境怎么样？就觉得很辛苦，因为还要工作嘛，然后天天还要在自己屋子里面加班到9点、10点、11点，然后又不能出去，当时还要抢菜，所以就觉得很疲惫。没有就是产生那种想要离开这个城市换一个地方生活这种想法？有想过回家，但是可能因为才出来工作时间不长，所以觉得自己工作上的 title 还不够高，所以有可能但是这次也对上海会有一点失望吧，所以有可能把自己的 title 再熬高个一两级，然后可能就会有回家什么的。也有想过去我当时留学的国家再回去，但是就还没有想好吧，就是现在也还在观望。那你在隔离期间有没有产生想回家的想法？没有。哎，没有。对。那有没有产生就是说我要换一个城市，可能其他城市会更好？可能这个情况每个城市都会发生吧，只不过上海的人口会比较多一些，所以会严重一些。所以你对这个城市还是有一些信心和？有的，有的。就是以为在家只是待几天吧，然后在家待的时间越长，然后就很有点焦虑吧，就因为不能工作嘛，然后又不能出去，然后在家待久了的话就会有点 emo。 对，然后就时间久了就开始摆烂，虽然也有工作但是也接近于摆烂的状态。有没有产生过想要就是我想要赶紧回家，或者是去到另外一个地方重新发展这样的？没有。哎，没有。当时就觉得熬过去就好了是吗？对。那你有？不可能。那你想逃离大上海？那你想逃到哪里去？其实就是我本来就是一直想去上海周边城市发展一下的嘛，就是在上海待久了，就有时候啊，我们这个年纪人会觉得这里生活节奏有点太快了，想摆烂的时候就会这样觉得。我会自己有的时候会去想怎样的一个措施才能把这个疫情更好的控制下来，可能是不是有更好的方法。我个人认为上海这次做的并不是特别好。所以有机会的话你是会回家还是会换一个地方生活呢？有机会的话我可能会回家吧，因为考虑到其实上海这边它的这个房价呀还有各方面，回国以后选择上海也是因为在可能广大留学生的这个心目中，上海在中国的这个地位还是属于一个最国际化的一个城市，所以说我相信大多数留学生都会选择来上海发展。我身边有很多朋友回了国以后来到上海，但是其实这次给我的感觉就是不是我之前心目中的那样吧，就是上海这个城市。你会想要回到去国外吗？其实目前我是在办这个国外的永居。那你的当时的一个心境是怎么样？每天都很绝望，然后因为我自己之前是不太会做饭的，然后也每天都在被迫着学做一些很难吃的东西，基本上就是每3-4天就会自闭一次。那当时有没有就是产生过想要离开这所城市的想法呢？也有吧。家里人有没有说你赶紧回来这样子？我倒也不是很想回老家。那现在解封了之后有没有说想要换一个地方生活或者是工作重新开始这么一个想法？之前一直有，但是就是首先想从换工作开始吧，然后感觉就是最近也不是很景气，就是甚至工作都不是很好找，然后想跳槽一直都没有跳出去。因为我之前就是在日本那边留学然后再回来的，当时就是考虑了非常多的一些现实的原因，然后决定没有拿东京的那个 offer 然后回国发展。其实感觉如果再让我选一次的话很可能也改变不了什么。成年人的选择就是不管是怎样选择都会后悔吧。好的，谢谢你，谢谢你。